Leo 聊世界，天天都新。大家好，我是 Leo。今天来看朝鲜人对上亚美尼亚人，这一场比赛是海军上将的比赛。好，先来介绍一下，大约九点钟方向，蓝方选择的文明是朝鲜人。朝鲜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军事单位的木材有折扣，那个是战船呢也有折扣的。那朝鲜人呢，他的箭塔会自动升级，而且挖石头速度是游戏里面最快的文明哦。那朝鲜人呢，可以打马战车，海军方面可以打这个龟甲战船，都有自己的独特单位哦。那接下来介绍一下亚美尼亚人。亚美尼亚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罗车呢，可以每研发一个科技，增加 40% 的额外效果，所以他的伐木跟挖金挖石速度都是很快的。那亚美尼亚人呢，他的复合弓箭手更是可以无视对方装甲进行攻击的单位，所以复合弓箭手其实很适合拿来打朝鲜人的马战车。那亚美尼亚人呢，他的海军哦，也是现在世纪帝国里面哦版本里面，我个人觉得最强的文明哦。他的战舰是会有额外的一发箭矢伤害之外呢，而且他的自爆船的这个自爆范围非常广，还可以再加 20% 哦。银冠技术之后，那点完之后呢，得这个投石车战舰哦，德鲁蒙战舰也可以增加射程哦。所以整体的感觉哦，亚美尼亚人的打法是蛮就是万解的哈。遇到火战船的话，自爆船有爆炸伤害的这个范围。那对打的情况下呢，还有这个战舰的额外一发箭矢的伤害哦，所以整体打起来是非常舒服的。这边看一下，塞巴斯汀这边放了一只羊下来，探一下图吗？好，那这一场比赛是 FOX 战队的塞巴斯汀对上道臣，两位选手呢都是海军上将里的这个顶尖玩家。那天空手呢很可惜哦，虽然打赢了 Hera， 但是在前几场比赛中哦，已经被淘汰掉了。但所以有一些观众在问我，为什么没有看到天空熊？但是天空熊还是打赢 Hera 这件事情，还是不可忽视的一件事情。就是打赢世界冠军这件事情，台湾的选手还是值得鼓励的。好，那海军上将虽然没有天空熊，但是还是有很多精彩比赛，我们今天就来看一下。OK， 那这边朝鲜人是有四只绵羊在这个海上，这个是什么开局在养羊，这个什么迷惑战法，让道特想说，奇怪，你这个船上面有载东西是载了什么啊？他就想去跟着过去看一下它到底是什么。那道特这边应该是很慌哦，奇怪了，你这个运输船到底是在干什么东西啊？好，那直接走到人家的码头上面，看到了。这边塞巴斯汀用这个运输船去侦查了一下。那道特这边也是用运输船侦查，家里的经济部分没有什么太特别的地方，一样正常开局啊。那一样重点呢，捕鱼的话就是五个人挖木头，然后去下渔船了。好，我们这边都简单记，让大家可以最快熟悉这个打海战的经济配置啊。那有五个人伐木之后，有150木头补下码头之后，再补下一个房子哦，就不会卡人口哈。好，这里有只落马上去之后被逼退回去。道特点下了封建时代，看来是要打海战啊。那这里要赶快挖金矿哦。好，18村上去补了第二台罗车，四个人挖金啊。想说三个人好像也太少，至少四个人挖金。好，那肉暂时呢就可以不吃啊，这里只剩下块肉而已。好，对手塞巴斯汀啊也是选择了挖金策略，三个人挖金稍微有点少，但是他的码头呢是补在了后方哦，是属于一个没有想要第一时间打架，然后选择想要在后面农上去打直城的策略。所以这边可以看到，这边是选择了20村才升到这个城堡时代。那一上去哦，可能还是要赶快按火战船哦，毕竟道特的升级哦已经算是领先对手的。那前期呢，这张地图会比较算是打一般的游海地图的感觉哦，所以不会有太多奇怪的操作出现。但是其实也有那种啊，就是把自己的村民运用运输船，然后运到对方家里后面哦，直接去盖人家的码头，
把这张图打得像四虎一样的感觉哈。但道特这一把并没有这样操作哈，另一张操作的风险哦也是蛮大的前期投资的哈。好，这边四艘战船过来，看到两艘火战船啊，这火战船看起来是打不太赢战舰了，战舰只能被逼退。有一级射的战舰，射击还蛮痛的，而且亚美尼亚人战舰这个箭矢数量看起来真的很多哈。四艘战舰啊，可以射出八发箭矢，非常多。虽然第二发箭矢怎么射都是一滴血啊，但是这个击杀成塔啊，所以这个伤害还是蛮可观的啊。好，这四艘战舰过来，看到渔船，哎，这边是故意的吗？好，看起来是故意的。四艘战舰没有打算要保护渔船，是想要去骚扰道特家里的这些渔船。好，这边也补下了一个码头。好，战船全部把渔船给解决掉。目前家里一艘渔船都没有，但这边突然一个上岛，道特直接被收掉了两村，尴尬了。道特这边收四艘渔船，但是挖金的村民被杀害了两只，家里的经济状况有点尴尬。这里也不能插箭塔，因为他刚刚把石头拿去卖掉升城堡 style。那这里要赶快补一个射箭场吗？好，先一个军营。好，塞巴斯丁打一个措手不及啊。好，战舰部分用火战船继续打。好，这里又一个登陆咯，再运一些工兵上来。塞巴斯丁工兵登岛狼战术，哇，登岛狼好强，又要再击杀道特一只村民，哇，三村被拿下，29村对上35村，村民差距非常巨大。但这个也是因为道特这边是已经升到城堡时代的关系哦，所以这个村民数会显得更落后一些哦。好，那道特这边的想法是先升一下时代，然后待会按个骑士，但是现在没有黄金可以用啊，没有安全的黄金可以用的关系，这里待会可能要靠买卖啊去买出一只骑士啊，不然就是先按肉马。好，按了一只肉马，这里要不要卖个100石头呢？卖个100石头，放个黄金，按一只骑士，应该就很好挡下来了。好，道特这里没有选择卖石头吗？哦，选择卖了100木头，这边按了一只骑士。好，这里看到弓箭手过来，战船在岸边帮忙输出，但是打得很歪，一发都没射到。那目前塞巴斯丁家里的工兵啊，没有继续出了，所以打算是用5只工兵控资源点，确实有空到。好，那这边开始逼退对手，强化教堂也补下骑士加肉马。出场之后就可以解掉这些工兵了。好，这里运输船赶快来接应一下，这边的工兵已经蓄势待发了。塞巴斯丁对于这边的骚扰很有想法。好，但强化教堂直接阻止。好，这里赶快上运输船，火战船帮忙输出一下。右边这个骑士有点危险，可能会被击杀，剩9滴血活了下来。啊，一只僧侣赶快招降战舰。好，但是道特这边也是一个上岛，上岛一下就击杀了一只村民，3只肉马，赶快进攻。但是道特这边没有打算用控，直接 A 完就完事。这边确实也 A 掉了几只村民，现在两边的村民数目前来说是道特目前领先了啊，34村对上34村，好，33村才对啊。但是渔船呢是领先了10艘啊，这个大捕鱼啊，让经济非常好。好，那后面这4只工兵暂时还没有被解掉。骑士赶快再过来，看到了，赶快追一下。好，但后面还是有火战船哦。好，再一刀解掉一只，第二只也搞定。残血的骑士拉走，回来继续补血，再继续让满血的骑士过来打。这边快要打不赢了，赶快叫个运输船过来，但是运输船没有来载。好，道特这一波交换之后，村民数已经明显提升了很多。好，两边应该会重回海战，但是亚美尼亚现在暂时还没有点下弩炮战船的升级。这边又运了几只骑士想上岛，塞巴斯丁5只工兵登岛，把道特前期控兵控到黄金不太够，
现在反而是肉有点不太够的关系，弩炮战船有点难点下。好，两只骑士一上岛，又在开始抓村民。这里还有一只工兵又上岛了，但现在海战部分道特是很难打赢，渔船部分全部被烧光了，只剩下战舰的道特还能打吗？这边直接一个包夹，看着要全部被击溃了，自爆船要赶快按。哇，这个有点惨啊。好，但是这里的骑士已经做到了很好的骚扰效果，37村对46村，道特的村民数还是领先的。好，升级到弩炮战船，但是自己的弩炮战舰只剩下6艘，6艘的话要打赢这些火战船不太可能，可能要在后面补一些码头，开始回去打海战才行了。好，战舰跑到了后方，火战船最后还是把这些弩炮战船给解掉了。好，这里有一只登岛弓箭手被僧侣招降，直接自低单位自爆船炸了一下，但暂时现在还打不太赢，亚美尼亚人战舰数量没有累积起来，想要打赢对手有点困难。好，萨拉斯丁这一波打得还不错，现在他有这个船舰的木材折扣减免，所以现在战舰的话出的压力会比较小一些。那目前村民数是54村对上60村，村民差距不是很明显。那因为是因为道特这边刚刚有因为渔船全部被拆除的关系，所以肉有点缺了，造成了大量时间的断村。那朝鲜这边也是来到了5分钟，两边都是一个断村断的有点严重，因为已经要被迫撒农田了。好，战船后面烧一烧，塞巴斯丁还是拿下了海权的优势。好，自爆船直接把运输船给炸掉。好，这边用僧侣去招降一下单位，结果塞巴斯丁一个登岛。好，这只骑士砍一只僧侣，然后自低掉。好，再用一只僧侣去招降村民。好，这里直接盖根堡，阻止对手来控住这里的矿区。好，果然朝鲜就是要插塔，不然干嘛啊？确实啊，塞巴斯丁插塔策略还是不错的想法。好，右边这里可以稍微围一下，直接拉石墙或是盖个房子挡下。好，这边再继续招降，招降村民走掉，招个一只，这一村要被招了。好，招这不正在盖的。哇，这个一直阻止盖好烦啊。好，最后招降到了一只村民，我用复合弓箭手点掉里面这只正在盖塔的村民。好，这里看是被解光了。 OK， 全速取消。道特这边是91村打75村，现在村民数慢慢稳定了下来了。好，前期海战已经告了一段落，道特又重新把自己的海战重回了7艘战舰，弩炮战船和5艘火战船。好，两边准备来升到帝王时代，道特这边还不太能点帝王，但是塞巴斯丁朝鲜人已经点下帝王时代了。好，这只运输船里面载了一只僧侣。好，补了第二个码头，总共6个码头，准备要来大爆这个弩炮战船，或者是这个德鲁蒙战舰跟自爆船。两边的海战重点还是要来看一下帝王时代。好，那目前这个窄口部分，朝鲜选择了插塔，想要控住码头。
这里想法非常不错，然后控住两边的河道的关键的河口，就可以控下这个地图。好，那目前朝鲜人到了帝王时代，先点下了造船员，还有重型火钻船。然后这个战船路线，啊，亚美尼亚人这边登岛成功，朝鲜这边选择登岛，但一上岛就被僧侣招降。这里战船赶快拉过去，阻止一下朝鲜盖塔。好，亚美尼亚人补下了三级色。重型弩炮战船需要点资源，这边可以点上。好，这里战船14艘，这么大的火战船的包夹可能会打不赢，赶快选择撤退。哇，这个第一波帝王时代的交战是由朝鲜使用重型火战船压制亚美尼亚这边大量的战舰。好，亚美尼亚人赶快点下银冠技术，西里西亚战队，那就可以让这个自爆船的爆炸范围非常广。哇，这一炸又损失了大量的火战船，自爆船赶快一直按，重型爆破船升级上去。好，这里火战船继续想要做包夹，但是已经升级好了重型弩炮战船。好，自爆船又来了一艘，现在朝鲜人开始慢慢转成弩炮战船，直到继续用火战船打下去可能会越打越亏。朝鲜就是用大型舰塔去控住岸边这附近的海岸，好，硬生生的把自己的码头变成马来人海上霸主的感觉，自动发舰死啊。 OK， 亚美尼亚人转出了德鲁蒙战舰，自爆船过来炸个一波。哇，这个伤害太广，哇，太多的伤害直接炸在朝鲜的战舰身上。亚维尼亚人这边再继续累积一些弩炮战船，那自爆船也要再按更多一点才行。那目前朝鲜没有办法控岛关系，亚维尼亚人这边黄金非常有优势，3000多块黄金啊，岛上经济赶快来挖一下。那这边最好是再补一个什么箭塔之类的，或是盖个城堡继续再补一个。但是如果盖太靠近对手的岸边的话，就很容易被对手的火炮啊，或者是被对手的这个巨型投石机给压制了，所以道特并没有要打算去压制对手另一边的河域啊。那你盖了也可能只是白给对手。那亚美尼亚人呢，本身是没有火炮战船的文明，所以他只能用德罗蒙战舰去进行反制对方城堡或者是战舰的部分或码头。所以这边可以看到，在开始慢慢囤一些德罗蒙战舰。他想要盖一些新的码头，但是朝鲜左边有空图，这根城堡盖得很好。现在朝鲜左右两边的河口都已经掌握住，把亚美尼亚人战舰全部封锁在这个宝贝球的中心点里面。好，亚美尼亚人这边战舰数量来到了24艘左右。但是朝鲜人战舰虽然更多，43艘，但是纯战舰。虽然德罗蒙战舰有出来，但是没有办法进行很好的输出。好，德罗蒙战舰有稍微回头打个几发伤害，但是朝鲜的战舰数量明显优势于亚美尼亚人。但德罗蒙战舰输出开始变高，后面数量越来越多了。继续投这个投石战舰的话，亚美尼亚人优势会越来越大，朝鲜人伤害越来越低。哇，结果亚美尼亚人战舰数量开始慢慢稳定起来，投石车战舰开始打出自己的身价。但是正面自爆船炸了一波，成功守住火战船推进。这边出来一个登岛，亚美尼亚人应该是有看到。朝鲜这边呢继续猛攻，并没有转出其他的东西，弩炮战船一直线。这边再继续插塔控塔，点下火箭技术。好，德鲁蒙战舰现在数量来到了8艘，8艘战舰的话，就要继续砸这些朝鲜战舰，应该是也是 OK 的。
那现在大型舰塔盖在这里，德鲁蒙战舰要找个机会先拆掉，不然这些弩炮战船、会一直被大型舰塔给骚扰。好，这边是选择了打巨型投石机，拆掉这边的建筑。这边有一个小小灯岛，亚美尼亚人点下了装甲步兵的升级，要来打白血剑勇。好，这边被插一根塔，马上起了一根城堡，在加里北部的位置。殖民海战打得非常激烈。好，火车解掉大型尖塔，中间的黄金还在挖。好，朝鲜人点下了精锐火炮战船，突然意识到这样不行，人家有这个射程远程打击优势。这个德隆王战舰输出远程非常轻松，但是朝鲜这里并没有一个远程输出稳定的单位。虽然可以出龟甲战船，但是龟甲战船到了后期的坦度其实蛮不够的，因为对方战舰一多，还是很快就可以秒杀龟甲战船。龟甲战船在实战上来说，就只有前期的时候城堡时代一上去出个一两艘还行，到了中后期龟甲战船的影响力可能不如于自爆船或者是火战船。哇，这个偷车战舰砸到了非常多啊！哇，刚刚那一发砸下去，战舰数量少了十台哟。道特这边的战舰控制得非常漂亮，直接正中红心，砸掉了大量的船舰血量。好，现在亚美尼亚人果然还是海上霸主，舰石数量够多，投石的战舰射程够远，而且现在投石的战舰还可以踢地板。跟以前的版本比起来，投石的战舰输出虽然有下降一些，但是现在的版本我觉得更平衡，用起来更有这个实战的感觉。实战比较能用的感觉。好，这里转了一艘精锐火炮战船，想要来拆除亚美尼亚岛上的城堡。那目前亚美尼亚人慢慢的把这边的海域给控了下来，战舰被一分为二。现在朝鲜人上下两边战舰想要包抄亚美尼亚中间大量的战舰，但是结果这里要包抄，结果被德罗蒙战舰直接给反打，上方战舰快要溃不成军。下方战舰再继续成型。好，上方的火炮战船继续偷城堡当中，上方的问题很快就要被巨型投石机给解掉了，但是没有太大的问题。朝鲜现在有点无力反击的感觉。这边如果再补更多码头，虽然可以救回产能，但是自己的木头也要思考一下够不够这样打。码头可以再补就是了。好，那目前朝鲜人赶快转一些火炮来反击一下巨型投石机。上方这个岛屿，看要不要转出剑兵勇士去解一下，这里再补一些军营哦。好，这里有补军营。好，海战方面目前是由道特拿下大量的胜利，证明这个岛上并没有被拆掉，可以继续开挖资源，没有太大的问题。好，这根城堡血量有点低，亚美尼亚人最大的问题就是没有 火炮这个单位、但是他的僧侣是全满的，所以这边要反击火炮最好的方法就是用僧侣，但是僧侣去招降的话又很容易被大型箭塔13点的射程给收掉，所以这里要怎么打就要看道德这边的想法。那目前感觉上是赶快升级剑勇过去，然后点一下金冠，用剑勇 A 完就完事，可能会更好一点。好，这一根城堡有点控制了这个河域的关系，道特暂时过不去，去帮助上方的队友。好，结果后面有几艘弩炮战船偷打村民。好，朝鲜从北面的进攻开始出现了一些效果了。好，刀头直接不管城堡，直接长驱。哇，冲了进去，不管箭塔，直接手点巨型投石机。哇，这个箭数量太多，直接秒掉。投石车战舰，赶快先拆除大型箭塔，箭兵勇士也登场了。
OK， 白血剑勇生存能力非常好，100滴血要射很久，血量够多的话可以用剑勇打下，应该是没有太大的问题。好，海战部分目前是 DOT 朝鲜人暂时还是领先，朝鲜稍微有点卡住人口。好，火箭技术现在才补下，朝鲜这个技术有点太慢补了。很后方 DOT 的村民一直被骚扰，全部都残血了，没有看到，太专心在进攻跟防守。好，剑勇终于摸到了火炮，火炮血量掉得很快，再一刀 ，OK， 终于要摸到，搞定。好，海战部分 DOT 的德鲁蒙战舰也出现了一点问题，有点控制不恰当的关系，送掉了一些战舰的数量。但是现在补战船速度还是很快，还有54艘的弩炮战船啊。好，这里点下了二攻，剑兵勇士开始慢慢压制回去。好，这里拉了几艘战舰，想要从这里过来帮忙一下后面的村民。这边村民直接硬挖木头，损失的村民速度有点快。到了这里是很难突破上方的防线，这里还有两根大型箭塔。岛上可能还是要再继续转出更多的剑兵勇士跟巨型投石机，才会拆的比较快一点。好，岛城后面的村民已经被屠杀到了，只剩下不到十村了。岛城中间的岛屿黄金矿还在继续挖，但是朝鲜这里黄金已经归零了。再继续投资火炮在北边的进攻的话，可能战舰部分很快就要打不起了。好，这里用少量战舰把这里的弩炮战船给驱赶掉。好，但是换成下面这边又被骚扰，这是一个多线分推，你去追上面，我下面就进攻打你伐木工。到头这边伐木工死的速度有点快速，后面数已经不满70村，不满80村，还有77村。投石车战舰直接拍到了火炮，火炮直接被硬生生拍掉了一台。道特现在岛上的防守能力不太给力的样子，所以现在这个大型箭塔没有太好的解决方法，只能看着对手一直插进来。那这边道特要打赢的话，可能还是要靠着黄金的优势哦，逼死对手没黄金哦。哇，结果这边直接一个上岛。五只剑勇登岛开始猛砍，哇，开始大爆砍这边的村民。到了这一波很想要把这个海域给拿下，但是这个箭塔的伤很高啊，两个大型箭塔的伤害已经打了非常多的血量。好，这里要小心弩炮战船。好，右方战船直接手撕战舰，这个剑兵我是手撕战舰。好，朝鲜人这里没有黄金了，食物也快要归零，黄金只剩20块钱。好，岛头下方的村民有点没有控好，这一直被对方的箭塔给射掉。但是如果村民一扫，就意味着战舰可以按更多烧，岛头就可以爆出更多的战舰，军事可以再更强大一点。哇，这边直接架起巨头开始要控木头了吗？好，投石的战舰赶快继续输出，上方战舰已经溃不成军，只剩下少量的12艘弩炮战船。这时候塞巴斯汀打出了拒绝，我们恭喜道特拿下比赛的胜利。哇，亚美尼亚人最后还是拿下胜利了哈。亚美尼亚人的战船哦，跟这个海战的优势哦，真的是相当巨大，可以防止火战船的特色加成，而且这个范围太广的关系哦，后面还有这个德鲁蒙战舰哦，作为主力输出哦，也是相当不错的一个选项，既可以输出又可以当工程师用。那我们来看一下两边的经济。那目前看到亚美尼亚人是赢了大概12000的资源是基本上是全赢的，黄金甚至赢了大概6000左右啊。那石头大概是1200，食物大概是2000左右，木头啊是1000，整体来说还是非常好的一个资源量。那亚美尼亚人呢，算是新的文明里面哦，经济我认为最好的文明的哈。这个近期来说，就乔治亚跟亚美尼亚人比起来的话，我觉得亚美尼亚人经济可能会再更好。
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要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